2025年全球粟米產量將創下歷史新高，但這背後隱藏咗一個巨大的生態危機。全球每年會產生高達9億噸特粟米、果葉等農業廢料，它們大多被直接焚燒，造成嚴重的溫室氣體和霧霾。與此同時，我哋每天的網購和外賣，又再製造無數幾百年都無法降解的塑膠包裝。為了解決這2個世紀難題，我哋團隊研發了這款高纖維生物塑料。我哋將被視為垃圾的粟米果葉化作鋼筋，結合粟米澱粉和甘油組成的混凝土。粟米澱粉加入粟米果葉，再加入甘油，名為粟加油，打造出這塊具備極佳抗拉強度與柔韌性的100%天然複合材料。透過特定的切割與摺疊工程，它能替代網購防震用的發泡膠和氣泡紙。最重要的是，當它的包裝任務結束後，消費者只需將它埋入泥土，幾週內，微生物就會將它完全分解，化為下一季農作物的肥料。我哋不是在製造另一種塑膠，我哋是在實踐真正的循環經濟。我哋沒有創造額外的碳排放，我哋只是向大氣借鋰二氧化碳來做包裝，用完後再原封不動地還給自然。謝謝大家。